和你分享一首曹韵的诗歌，给你们的信。应当写信告诉我的家人以及朋友，近来无恙，远了不敢讲，有许多奢望，世事如常。这里也有好看的日落和云朵，夜晚也有你们当头的月光。大抵不会更有出息，唯有尽力。你们赋予我的善意，虽仅仅珍藏，但也会取出一些，赠给这个世界。至于一些悲伤，一些泪水，生活勒住喉咙的辛苦，就不打算对你们多讲。这些小事，这些生死之外的事，无论多大的风浪，也将成为一朵浪花，拍在我坚韧的身体之上，碎在我咬紧牙关的漫长岁月。